手机啊若有杂的吼，咱会记甲关起来，也是甲调做静音吼，互咱的礼拜会当较顺利吼。咱即时来做准备心的祈祷。亲爱的主，天阮的上帝，感谢你伫主日早起时，佮互阮会当三个组织来到你的圣殿，做伙来敬拜你，做伙来亲近你。阮知这是出自你对阮的听，对阮的恩典，阮要献上阮满心的感谢。主，阮特别感谢你，今日带领德南教会的兄弟姊妹来到阮中间，和阮做伙来敬拜。专要恳求你，也继续引带带领因头前的行程，拢会当顺利。主，阮即时也要特别纪念伫美国南加州在发生的大火。这个火灾非常的严重，造成真大的损害。主，阮要恳求你，亲自来掌管，互这个火灾会当紧紧来煞去，所有的损伤会当减到上介低。特别也恳求你保守这受灾的百姓，会当得到上介好的照顾，因的生活会当紧紧来恢复正常。主，阮也特别为着阮台湾国家来祈祷，恳求你来引带带领阮伫进入新的一档内面的时，会当继续有对伊来稳定，甲阮国家三个基地，特别甲阮所有的政府官员三个同在，互因有智慧、有教育的能力。通带领台湾，咱来进步，咱来成做你所欢喜、你所祝福的国家。特别将阮所拄着一煞民主的困境交伫你的手，恳求你帮助阮所有的官员、所有的民意代表，会当掠百姓、掠国家的利益做大心，会当为着阮国家来做好的计划、做好的道路。主，恳求你来引带带领、保守阮。主，阮也搁一届将阮的教会伫新的年度内底，逐款的事工来祈祷，恳求你保守阮，还通过这个事工，会当成做福音的出口，引带更较侪人来归向你，来认捌你。主，阮也搁一届将阮今日的礼拜对头到尾交伫你的手，恳求你亲自来引带带领阮，互阮的心拍开，耳孔拍开，通来领受你的话，成做阮生命的快乐甲帮助。一届将阮的礼拜，将阮每一位兄弟姊妹拢交伫你的手，我求你对头到尾来引带带领祝福阮。阮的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
什么款人会当上上主的山？什么款人会当入伊的圣殿？就是手清气、心纯洁，无拜偶像，无随便咒诅别人的人。这款人会受上主的祝福。上帝要拯救伊，宣判伊无罪。这款人祈求上主到雅各的上帝面前来朝见伊。各位兄姐，大家平安，真欢喜大家来做礼拜。
咱直接用圣诗52首，因根归伫圣父上帝，做伙来敬拜上帝，请起立。请坐。大家来祈祷。慈悲疼痛满满的阿爸爸上帝，主安感谢俄罗你，常年教会用你的名设立伫个牛埔庄这个所在，已经甲打有112年之久。阿爸爸啊，我要大声感谢俄罗你。因为你是看伫阮恶路的上帝，阮常年教会伫即个所在110年历久的过程中间，阮毋是干那领受5000尔，阮领受超过5万的祝福。特别上帝，阮犹原要掠掉常年教会倒步的精神，认真来行福音的罪。特别上帝，求你时时来提醒阮。恳求主耶稣赏赐大的恩典、大的祝福，阁有大的帮助阮。互阮常年教会每一个会友兄弟姊妹，拢有传福音的热情甲使命，来回应主耶稣，互阮常年教会伫牛埔庄这个所在丰盛的祝福。恳求阿爸爸上帝使用阮常年教会每一个会友，诚做正人的祝福。3年外前，你亲自呼召我牧师带一群兄弟姊妹20外人，甲阮所设立的新庄社会福利基金会，就是咧新庄这个所在开拓教会，开拓新庄分堂。主，我感谢你，看到我牧师认真拍拼，这3年来，阮的人数，因为你听阮的祈祷。将得救的人数日日加添，伫阮新庄分堂。阮感谢主耶稣的祝福甲保守，打新庄分堂的人数来做礼拜超过150人，总是平均每主日有聚会，平均70至80人，领圣餐的嘛差不多60人。阮伫认真拍拼害福音的罪。就是用道步精神去服务、去服侍新庄这个所在有需要的人。主，阮将一切荣光归予你。搁一摆感谢主，总是阮犹原也有做无够，或者是做无好的所在，
最后所求你怜悯阮。上时阮若要为着正兄弟姊妹，若有辛苦病痛的，求你医治因；有身心软弱的，主求你坚固因。恳求主耶稣日日照顾，时时看顾因，互因紧紧恢复健康，转来常年教会你所设立的圣殿来敬拜你。原来你祈祷，阮知犹原无够额，直接阮正兄弟姊妹要应主教示阮的祈祷文，同心齐声来祈祷。阮的天父，愿你的名是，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成，伫地顶像天里。阮的日时，爱你互阮，赦免阮的过犯，亲像阮也赦免互阮的人。无你带阮入去死，就叫阮脱离你的拍下，因为国、权力、荣光，都是你所有，代代有之。阿门。煞接咱来启用，我来启，兄弟大家来用。启用28篇，诗篇139篇。耶和华，你已经监察我、捌我。你对远远在我的念头。我一切所行的，你也深知。你伫我的前后为我，这款的知识奇妙，我袂会测度。我要去打落闪避你的神。我若上天，你伫遐。我若展开清早的室，就若伫遐，你的手也要引带我。我若讲黑暗要掠砍我，就黑暗也袂会掠砍我，互你无看见。黑暗暝，亲像你是发光。上帝啊，你的意思对伫我高级宝贝。我若要算伊，比海沙较济。上帝啊，求你监察我，在我的心思。看我有啥物歹所行无？那接咱要来学咯，请咱的妇女合唱团，伊要赞美的是用欢喜来感谢主。
谢妇女合唱团优美的诗歌。接着，我要来强读上帝的话。即摆要读的有3位所在，我一位一位来读。我要用台语译本汉罗版来读。利未记19章第1节到第4节，上主阁命令摩西，就对以色列全体会众宣布：恁着分别做圣，因为我上主，恁的上帝是圣。恁逐个人拢着敬重恁的老母、恁的老爸，恁着守我的安息日。我是上主，恁的上帝。恁毋通弃杀我去拜偶像，嘛毋通为着家己铸造神像。我是上主，恁的上帝。第2位是记载伫个利未记20章22至24节。恁着确实遵行我所有的规例甲命令，再免我带恁入去徛起的地，甲恁吐出来。我伫恁的面前赶出去的人民，恁毋通学因的风俗，因为因有做假的事，所以我厌恶因。我捌甲恁讲，我要将即块老年甲蜜的地赐互恁，互恁承接做产业。我是上主，恁的上帝，对万族的中间，甲恁分别出来。所以恁着分别清气甲无清气的走兽甲飞鸟。我定做无清气的，无论是走兽、飞鸟，也是伫土里、涂骹伫白的动物，恁毋通因为因互家己诚做通厌恶的，恁着归属我做圣，因为我上主是圣，有将恁对万族的中间分别出来，做我的子民。第3位是彼得前书第1章14至16节，要做顺服的囝儿，毋通照恁以前无捌上帝的时伫放纵私欲，何调恁的上帝是圣洁，伫恁一切的行为嘛着圣洁，因为圣经有记载，恁着圣洁，因为我是圣洁。圣经以上，愿咱明白上帝的话，成做咱一生的帮赞，归荣光给上帝。接着，咱要来邀请本堂杨牧师，伊要传讲的信息是分别为圣，归属上帝。咱用恭敬的心来领受。各位主内兄弟，大家平安。感谢上帝恩典，互咱伫主日会当去参加主日，做伙来敬拜伊。伫咱开始分享进前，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天父上帝，感谢你，感谢你用极大的恩典、极大的疼，因带带领阮做伙主日来敬拜你。当阮每一届主日的时，阮就知，阮就体会，阮是你所疼的囝儿，阮拢伫你的恩典内面。主，阮即时要做一届，做伙通过你的话来伫提醒甲帮赞，根据你的信心，甲阮三个伫地，开阮的心，开阮的耳孔，互你的话通进入到阮的生命内底，成做阮一生的快乐甲提醒。阮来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照咱教会所安排的读经的进度。咱今年一开始，咱是对利未记来开始读圣经。利未记伊所记载的内容是关系献祭的条例、祭司的职责、
清气甲无清气的物件的分别赎罪日的这个规范，以及以色列人因生活内底各种的改变。所以犹太人因也甲利未记称作是祭司的手册，因咱都讲这内容和祭司拢有真密切的关系。祭司除了爱主持这献祭礼仪以外，伊嘛着将上帝的命令来教导所有的百姓。所以咱所讲利未记这内容和祭司拢真有关系。基督徒可能会感觉讲利未记和咱今日的生活有一撮距离，有一撮无关系啦吼。因为咱新约时代的基督徒，咱已经无搁照旧约时代这献祭礼仪来进行。另外一方面，咱嘛毋是犹太人，所以咱嘛无照犹太人这生活的规范来底过咱的生活。所以有当时我咧想，利未记可能是咱基督徒上少上细读的一卷册，因为咱感觉那就和咱真远哈。但是无需要咱提醒，利未记内底有几项真重要信仰的精神，对咱现今的每一个基督徒来讲，犹原有真重要的意义。咱今日就特别通过这几段经文，要做伙来思考利未记对咱现代基督徒有啥物款的意义，有啥物款的价值，伊互咱啥物款的提醒，互咱啥物款帮助哈。咱要做伙通过今日的经文做伙来思考。利未记咱若要互伊一个主题，圣洁应该是真好一个主题。圣洁这个词伫利未记内底拢总出现87摆，是贯穿整个利未记的一个主题。以色列民族要安怎成做一个圣洁的民族、圣洁的子民，成做归属上帝的一个民族，这是利未记上界中心、上界重要的一个信息。所以利未记通讲，就是咧讲圣洁是上帝的命令、上帝的要求。通过圣洁的要求，互以色列人和其他的民族有分别，通归属伫上帝，通成做上帝所拣选的百姓。我想这款的信息对咱今日的基督徒来讲，犹原有真重要的提醒。咱每一个基督徒拢是上帝所拣选，属伫上帝的囝儿。那呢，咱嘛共款，就爱亲像以色列人共款。也因为遵守上帝的话，遵守上帝的命令，通成做一个圣洁的子民，通归属伫上帝。所以利未记某一个程度层面某一个层面来讲，和咱毋是无关系，对咱有真重要的提醒。要安怎成做圣洁，要安怎互咱和上帝有一个好的结连。但是咱要做伙来看圣洁。这个字这个词伊的意义到底是甚物？圣洁有一个真基本的意义，就是分别，将人也是物件通分别出来，通归属伫上帝，也专门属伫上帝。这是一个圣洁这个字真重要，也是讲真基本的一个意义啦。分别出来，和其他的人有无共款，和其他的物件有无共款。分别，第一，咱会当来思考，就是爱对罪恶的过去内底，通分别出来。咱拄则所读的经文，甲咱讲，着做顺服的囝儿，毋通照恁以前毋捌上帝的事，伫放纵私欲。咱也无认捌上帝的事，咱做代志，咱思考，咱讲话，就是照咱的惯势，照咱的欲望去做。通常照咱的想法去做的代志，敢会合上帝的心意？通常是袂，通常是得罪上帝，互咱落伫罪内底。毋捌上帝的事，咱是即款落伫罪内底的情况。以色列百姓也无领受上帝的命令进前，伊嘛是照家己的方式去生活，所以嘛抵到互上帝无欢喜。但是以色列百姓因正通过领受上帝的话，领受上帝的命令。互用一条路会当来行，互因知影什么是上帝所爱，什么是上帝所欢喜的。我想对咱每一个基督徒来讲，咱嘛共款，咱也无认捌上帝进前，咱所行所做，
无下上帝意思。咱即马已经成做上帝囝儿，已经认捌真理，咱着爱互上帝的话成做咱生命的准绳，互咱所行所做所想所讲，拢会通下上帝的心意。安尼咱才通为主来做一个好的见证。所以圣洁这个意义，咱要大心对这方面来思考，对咱罪恶的过去，也无认捌上帝迄个过去的罪恶内底分别出来。认捌上帝了后，咱立志要过一个无同款，过一个圣洁、互上帝所欢喜的生活。第二，这个圣洁的分别嘛是在讲对罪恶的现况内底通分别出来。咱知影咱所面对的这个世代、这个环境，通讲是充满罪恶、罪诱惑、罪试探，这拢要互咱离开上帝离开咱信仰的原则。若无上帝的话，咱若无抓着上帝的话，其实咱真容易伫这个环境内底来被失去。圣经罗马书第12章的第2节安尼讲毋通互世俗同化，颠倒着互上帝甲恁改造，甚至得到更新，互恁通辨别什么是上帝所欢喜、看最好、搁完全的旨意。咱毋通互这个世界、互这个世俗来同化，就爱照上帝的心意来改变，互咱的生命会当更新，会当成做合上帝心意。互咱所行所做，一方面互上帝欢喜，一方面通过咱嘛，成做最人的祝福甲帮赞。这是咱通对罪恶的现况内底分别出来。咱要无共款。较早人拢捌问我一个问题啦，讲你班一个班级，阮迄阵一个班级拢超50个人，50个人内底可能拢一个也是上侪2个基督徒啦，比例无介济你的同学知影你是基督徒无？安怎知影？食饭会记倒，是讲伊的品行真好，和对待别人的迄个感觉无共款。我想咱爱去思考是甚物互咱和这个世界有分别？可能毋是因为咱是特别好的人啦，是因为咱知影上帝的话，认捌上帝，咱愿意互上帝的话来改变咱我想这是咱通做伙来学习，互咱通对这个世界分别出来，互所有咱四周围的人会通看出来，咱是基督徒，咱是属上帝的囝儿，安尼咱的生命才通为上帝来做美好的见证。第二，咱要做伙来想圣洁的这个要求是安怎来圣洁大先是讲是对上帝的命令来咱今日看经文讲，上主佮命令摩西，就对以色列全体会众来宣布。上主佮吩咐摩西上主佮命令摩西，意思就是讲利未记所写这的话，看起来是摩西讲，但是其实是安怎？是上帝的命令。毋是摩西家己的想法，摩西对以色列百姓的建议，毋是，是上帝的命令。爱上帝伊的百姓，拢照安尼来做。出对上帝的命令，都毋是互咱通选择，毋是讲这也好，有也好，无也好。上帝的命令，就要互咱有一条应该行的道路。你若无行伫这道路顶面，那安尼就离上帝哪来哪远？离开上帝祝福哪来哪远？所以圣洁的要求是出对上帝的命令。所以对咱来讲，是咱每一个基督徒，每一个属于上帝的人，拢应该爱安尼来行安尼要求家己。圣洁也是上帝一个属性上帝的属性经文安尼讲，恁着分别做圣，因为我上主，恁的上帝是圣还有一段的经文讲，何调恁的上帝是圣洁彼得前书第1章的15节。经文真清楚甲咱讲，圣洁是上帝真重要的一个属性。咱的上帝是圣洁的，所以用圣洁来要求咱。咱既然是属上帝的囝儿，
就爱和上帝有同款的一个性质。圣洁的上帝，伊的囝儿无应该是污秽，无应该是垃圾，无应该是罪恶的。所以上帝接纳咱做伊的囝儿，那呢，咱嘛着学习，成做和上帝同款，成做一个圣洁，成做上帝所欢喜。通过安尼，咱的生命才通真正成做一个好的见证。第三，咱嘛要来看圣洁，互属上帝的百姓。必须爱来亲像伊学像他亲像上帝。经文讲，恁伫一切行为嘛着圣洁。既然咱的上帝是圣洁，那呢咱的所行所做也着圣洁。马太福音第5章48节也安尼讲：既然恁的天父是完全，恁嘛着完全。咱的上帝是完全圣洁、完全公义、完全信实的上帝。那呢，咱属伫伊的百姓，属伫伊的囝儿，咱当然嘛得爱安尼来学习，互咱的生命会当和上帝同款。当然，咱无法度完全亲像上帝啦，但是咱至少爱愿意用这个目标、用这个方向来努力，互咱的生命通哪来哪亲近上帝，哪来哪成做上帝所欢喜的。咱拢知罪恶互人和上帝中间的关系来断绝，只有成做圣洁，才通亲近上帝。上帝伊真愿意互人甲伊相亲近，真愿意和每一个人来建立一个好的关系。所以咱通对这个角度来想，恁着圣洁，因为我是圣洁。这一方面是上帝的命令，爱咱做的代志。但是同时也是上帝对咱所发出一个听的邀请。上帝爱咱和伊建立关系，但是佫只有圣洁的人才会当来亲近伊。所以上帝要求咱爱圣洁，就是望会当和咱来建立一个好的关系。这是出自上帝的听，出自上帝对咱的恩典。所以是命令，也是邀请。咱是不是愿意用咱的行动来回应上帝对咱的邀请？第二，咱也要做伙来思考，要安怎成做圣洁？咱知影圣洁真重要。那呢，圣洁的生活、圣洁的生命要对叨位来？圣洁要对遵行上帝的诫命来。这是圣经内面咱通做伙来看的。利未记17章到25章的这个内容是关系要安怎过圣洁的生活的这个经文这内面包括人要安怎和上帝有一个好的互动，同时嘛包括人要安怎和人有一个好的互动特别是关心你厝边的人，专真正弱势有需要的人，你对因的责任是甚物，拢写伫这内面嘛讲到逐款社会生活的规范。所以利未记咧讲的圣洁的生活，咱爱先有一个印象毋是干那咧讲咱和上帝的关系尔，是咧讲佫较宽一个范围，咱和四周围的人的关系啥款，嘛伫即个圣洁的要求内面。咱今日有看第19章因为时间的关系，咱干那读第1节到第4节其实恁若有时间，恁会当甲19章对头到尾来读一摆，恁会发现19章是非常特别的一章。这章内底拢总出现16摆16届非常的多16摆。我是上主，恁的上帝，表示19章内面这经文、这条例，拢是出自上帝的话，拢是上帝的命令。咱宗教改革内底有一个真重要的精神，就是唯独圣经只有圣经，只有圣经，成做咱的信仰，成做咱的生活，成做咱生命唯一的准则，唯一的标准。圣经就是上帝的话所以当咱当圣经真明白甲咱讲，这是出自上帝的话时，特别成做咱生命一个准则咱另外来详细来看第19章，咱会发现。19章内底这条文，其实甲10条诫的内容拢包含伫真内底所以是咧帮助以色列人通伫因的生活内底来实践这个10条诫的规范。10条诫，咱知影，这内容咱大概拢知影咱应该真熟啦10
10条戒的头前第1到第4戒，在讲人和上帝的关系哈。第5到第10，在讲人和人中间的关系。咱就我在讲利未记这章，在要求咱爱过一个圣洁的生活，以及10条戒的内容拢放伫内底。这个甲咱提醒啥？圣洁的要求，唔单单是人和上帝的关系那点，嘛包括人和人中间迄款的关系，也拢包含伫这个圣洁的要求内底。咱第先要来看，圣洁安怎包括甲其他的人，吼，甲别个人有一个正确的关系。圣洁绝对唔单单是人和上帝的关系那点。嘛，包括人和人中间迄个人际互动，吼，这拢有真重要的关系。咱今日看的19章的第3节，讲逐个人，恁逐个人着敬重恁的老母、恁的老爸，吼。咱拢知影这是10条戒的第几条？对，有教主持学的拢做熟，我无得爱多遐算，哈，什么的。第5条。咱头讲第5条开始是人和人中间的关系，对无？孝敬老爸、孝敬老母，摆伫第2部分的第1条哦，表示这是咧讲人伦关系内底上界重要的一个命令。咱人的性命拢是安怎？对来，对信仰来讲是对上帝来，无毋对啦吼。但是肉体上来讲，咱是对父母来。无父母也就无咱吼，所以对这个层面来讲，父母是上帝伫地面上的一个代表，无父母就无咱吼。所以孝敬老爸老母，这要真做一个上界基本、上界重要的命令。但当想象一个人若袂晓友好父母，你要求伊对待别人做诚恳，对待别人做好。够简单，我想真困难，上较基本的做袂到，吼，要做搁较济，就非常的困难。所以我想伊将这个放伫遮，在甲咱讲，圣洁的要求，上时嘛包括咱和其他的人，吼，这第1条是放咱和父母的关系，爱敬重父母，孝顺父母。但是咱若接续落看，咱今日无读的部分啦，吼。19章的内底，在讲和其他的人的关系内底，包括非常济的层面，爱关心善车人，关心这个寄居的人，哈，外侨哈，善车人和寄居的人，拢是当时社会内底上介弱势、上介需要帮助的人。有讲到对人爱有诚实，袂通欺骗，毋通剥削别人，毋通用无正当的方式去得到利益，剥削别人。唔通抢，唔通偷摕，唔通歹款待工人或者亏待工人吼，唔通欺负弱势者，爱有公平正义吼。特别咧讲在审判的时吼，唔通有钱判生，无钱判死，爱有公平正义，或者个社会这个团体才会当维持落去吼。等等，咱会看到。今日的经文在讲第19章啦，吼，咱今日无读到的部分，在讲人和人中间的关系，迄个面上其实是非常的宽。这下拢包括伫上帝对咱的要求，对咱圣洁的要求内面。所以圣洁绝对毋是讲我和上帝真亲密、真亲近，但是对外口的人真歹，人拢看袂出来是基督徒，甚至人讲若基督徒拢安尼，我嘛无爱去教会吼，安尼就完全毋对去吼。上帝对咱的要求，和咱和别人的关系，真有真深的结连啦吼。咱安怎款待别人，上帝嘛安怎款待咱吼。这是圣经内底讲了真清楚。19章内底佫有一段非常重要的经文，第19章的18节吼，讲爱人如己，疼厝边亲像家己。咱对这段有印象无？爱人如己，咱做熟的吼。新约内底有人问耶稣讲，全部的诫命遮侪条内底，对一条上介重要？耶稣安怎讲？第1条，你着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
第二条嘛，三真像是着疼厝边亲像家己，耶稣就是引用这个所在哈，非常重要。你安怎款待别人，这嘛关系着你和上帝关系是啥款？你安怎看别人，你安怎看别人的需要，嘛关系着上帝安怎看待你。所以，伫圣洁的要求内面，伫上帝的命令内底，咱爱记得，大心是和别人的关系哈，真重要。唔通啊，伫咱和别人的关系内底啊，无好的关系，无好的见证，安尼袂通成做一个好的见证哈。第二，咱要来看，要和上帝有一个合意的关系。这嘛真重要，这当然是圣洁的要求的基本啦，哈。一个人会向敬畏上帝，会向独独来敬拜伊、侍奉伊，这是人和上帝建立关系的一个基础。利未记19章的第4节讲：恁唔通去杀我，去拜偶像，嘛唔通为着家己拄着神像，会向专心敬拜上帝、服侍上帝。这是对咱来讲一个真重要的提醒。这世界的价值，可能有侪价值观在甲咱影响啦，吼。你若认同这世界的价值观，那呢，这价值观可能就成做你的上帝，成做影响你生命的一个规律。咱来想看卖，咱是毋是互上帝的话，互上帝的命令，放伫咱生命的第一位？会当成做咱生命的引带，成做咱生命的一个方向，吼。咱拄则所念的这段经文，吼，咱若详细想，伊是包括伫10诫内面的第1诫、第2诫，专心敬拜上帝，唔通有其他的偶像，吼。这伫当时帮助以色列百姓，吼，因会当专一来敬拜上帝，吼，因会当和其他的民族有一个分别，无抵到落伫上帝的处罚内底，吼。这嘛在提醒咱即马。咱来向掠着上帝，互上帝的话，成做咱生命的迄个中流砥柱哈。咱的生命就袂随这世界逐款的学说、逐款的价值观安尼摇来摇去哈。咱就知影咱的生命要往对一个方向去，我想这非常的重要。咱拄则所读的经文内底，有讲，我伫恁的面前赶出去的人民，恁毋通学因的风俗。因为因有做这的事，所以我厌恶因。原来住伫迦南地这其他民族，因有做歹的风俗，特别伫因咧拜因的神明的时，有真侪无好的这个仪式，所以地到上帝厌恶因，所以上帝甲因赶出去，带领以色列百姓进入到迦南地。但上帝嘛，通过摩西咧甲因提醒，因来会记得因较早的子民。做了歹，互上帝赶出去。恁安怎？恁若做了歹会安怎？恁若做和因共款的代志，上帝嘛共款甲恁赶出去。得甲因提醒，只有照上帝意思、照上帝的话去行，才会当互因久长留伫上帝所祝福的所在。所以才有讲到遵守诫命，才会通得到上帝的祝福。讲，我要甲恁讲，我要将即块老年甲米的地赐互恁，互恁承接做产业。老年甲米的迦南地当然是上帝的应允甲祝福，但是上时这个所在嘛，充满逐款的挑战甲试探。只有遵守上帝的诫命，才通得到上帝的保守，得到上帝的看顾，互因和其他的民族有分别，成做归属伫上帝一个民族。就通互因通久长住伫迦南这个美好的土地顶面。咱今日基督徒信靠耶稣基督，因为伊伫十字架顶献上伊家己做祭，为咱众人来牺牲流血，所以咱就无够有需要，亲像利未记内底所记载的同款，杀真侪动物来献祭来赎罪。咱知影，这用动物来献祭来赎罪，迄个效果敢有久长？敢是献一摆就好？咱若当去看经文，咱就知吼，迄个献祭是足频繁的吼，会早爱献，下暗爱献，重要的节期爱献吼，几乎是逐日拢爱献吼。所以迄款的献祭其实是无完全无久长。
但是耶稣基督伊将无罪家己诚做祭物伫十字架顶献予上帝，为咱完成迄个永远有效，一摆献了就永远有效的迄个献祭。所以即摆基督徒咱无需要去献祭，但是毋是表示迄个献祭已经无意义。是耶稣已经为咱完成迄个献祭，所以咱虽然无需要做，但是咱依然是通过耶稣基督的献祭来得到伊的救赎。咱因为耶稣基督的救赎，互咱通因为安尼诚做圣洁，通甲上帝重新建立一个好的关系。愿咱伫新的一冬会开始的时，咱会当搁一届来立志，搁较济来读上帝的话，遵行上帝的话。学习将家己来献做活祭，通互上帝来欢喜。我想咱新的一冬开始，咱可能拢有真侪愿望的清单，咱会做者讲，我伫今年内底要完成啥吼？牧师要甲咱鼓励，伫信仰上，咱会当用我要搁较济来认捌上帝的话，来成做咱的一个目标吼。这嘛是我互我家己的一个目标啦吼。恁可能会感觉讲，牧师读圣经应该上在咧读啊嘛吼。其实我感觉牧师读圣经其实有一个盲点吼，牧师读圣经上在拢是为着别人读啦，为着要讲道，为着要服侍吼，要专题分享吼，爱读圣经吼。牧师的读经有当时会袂记得为家己读，我互家己的提醒是讲，今年我要用搁较济精神吼，照嘛无要读足济啦吼，就是照咱的进度搁较深来读吼。我互家己的一个方法就是，咱知影咱有迄个。圣经充满我迄个抄写本吼，我知影咱像无做侪人写啦吼。我想迄是一个真好的方法吼。咱先读过一摆经文了后，吼，你甲圣经合起来，你先试看卖啊。你读了的印象用填空吼，由你填空，看你写会出来袂？写袂出来表示讲其实嘛无解释，所以佮等于看，佮等于看迄个答案，安尼互你的印象会当加真深啦吼。嘛真欢迎讲，你咧读的过程，你若发现有啥物问题，你会当甲写起来、记起来吼。牧师上爱恁来问圣经的问题啦吼，毋通问迄个543的吼，生活其他的问题，恁会当处理，恁家己处理吼。若有圣经的问题，恁愿意来问牧师，牧师其实是上欢喜吼，愿意含恁搁较济来探讨上帝的话，要哪成做咱生命的帮助吼。所以最后。新的一冬内底，咱当做伙来勉励吼，搁较济愿意伫上帝话顶面来努力来学习，然后上帝话成做咱的帮助。最后嘛用一节的经文来成做咱互相的勉励。罗马书12章的第1节，所以兄弟姊妹，因为上帝怜悯，我劝恁着将家己的身躯献予上帝做活我的祭，是圣洁伊所欢喜的，这是恁含义的敬拜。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天父上帝，感谢你，搁一届将你的话赏赐予阮。我要恳求你，也通过信心常常来帮助阮，互阮会当伫软弱、受试探的时，会当有你的话，将做阮生命的引带甲带领，互阮有气力，通较赢这个试炼。阮伫信仰的道路顶面，会当搁较济来牵调伫你。主愿愿意伫新的一冬内面，搁一届立志，搁较济来认捌你的话，也将你的话行出来。恳求你亲自来引带带领帮助阮，也通过安尼，互阮搁较济经历着你的恩典，甲阮同在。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真感谢杨牧师的信息，甲咱的勉励吼。期待新的一年，咱认真读圣经的话，成做咱生命的帮助。续接，咱来吟诗学了上帝圣诗245首，245首。我情哪有失迷，请起立。
带着咱的奉献。请起立，我来祈祷感谢。因为上帝主，阮阁一摆献上阮的金钱，这个金钱是你感动阮，为着教会建堂，为着教会逐种事工，要帮助别人，要起造济济的运道，阮来献上。阮来感谢你，过去一礼拜保守带领阮出入，享受到你的平安。阮也要恳求你，在新的一年，阮要领受你丰盛的恩典在阮的中间，使用阮，互阮成做福音的器皿，会当在阮的厝里、阮的工课场阮的所去的所在、社团等等，成做别人的帮助甲祝福，将好的福音消息传播给别人。主啊，感谢阮的奉献祝福阮，互阮成做会堪你所用的人。阮安尼祈祷感谢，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
请坐。煞者我来报告有4项较重要的代志，甲各位报告。第一就是讲，咱旧历的年要到了，所以呢，团部委员会有一个好的节目，就是等下礼拜煞伫外口面咱的摄影组会当甲各位翕相期待各位讲几句话，新春感恩的话你会当对你的厝的人讲，会当对你传福音的对象讲。嘛会当对上帝讲，嘛会使对教会的祝福来讲，期待大家拢来参与。会当你一个人，嘛会当恁男女朋友、翁仔某，或者规家全家人拢好期待也是小组团契做伙来第二项就是咱要庆祝释教112周年，咱要举行耶和华礼拜。第时间是咧3月初2。礼拜日，咱要去的所在是马街医学院第3支迄个所在那对即马开始报名，甲2月16额满为止咱会当家己扫迄个 QR code 看内容第三项，牛埔庄讲义所委员会所举办的讲座，即届的讲题较符合即马的潮流题目就是当 AI 比人类更较有人性，或者是更较有人情味的时阵，讲完咱邀请到魏连玉院长时间是2月初9，2月初9，就是礼拜煞了后，伫即个所在有备办简餐请各位来报名。过来第4项就是。咱伫新庄社会福利慈善基金会一年拢有一摆，要帮助独居老人，互伊感受到年到了有教会、有正兄弟姊妹、有耶稣、有上帝来关怀，互伊温暖。所以，阮有提供一个送餐年菜那要服务的对象有新庄、有淡水、有三芝、有泰山遐有真侪独居。一个人大因较弱势的士大人期待咱互伊温暖咱互因帮赞，咱也来祝福因。年菜今年要募集194份的年菜，1份15块。你若有感动你会当然金额无限总是1份1500块你若有感动，若要用现金，你去9楼办公室，无你会当看咱的周报QR code， 会当将你的好意、你的祝福，通过安尼，互即寡士大人得到祝福甲帮赞。煞者，咱要请杨牧师来欢迎咱的来宾。好，咱今日真欢迎德南教会啦，朱牧师、牧师娘甲所有的会友超过100位咱请恁做伙起立阮甲你欢迎欢迎。蔡牧师嘛要代表咱教会送一个礼物互因啦咱请坐请坐。咱特别请朱牧师，甲咱讲几句请安的话。真感谢主啦互我那回娘家的感觉啦。我是2006到2009伫家做传道书啦。我那时候听管风琴，好像不觉得怎么样呢。今天听起来很感动，因为有100多个人来陪我听呢。我们教会人光要听管风琴，我吓一跳，有什么好听的？因为我听习惯了。对呀，我但是我可讲2006到2009，逐礼拜甲准备讲道，我个烦恼我来听音乐，但今天来家我就专心听我的管风琴，我还期待真的很好听啊。那感谢牧师娘的提供讲，
我的毕业之旅，整个等下咱的娘家一个。我今年4月27号要进城退休啦，伫德兰教会欢迎大家参加，下午3点啦吼。啊，个伫遮，欢迎哦吼，啊来，互恁大家人来祝福吼。那佮过来就是讲，阮家的会友真的也很高兴，讲牧师伫遮受训练3年，因为我伫德兰教会16年，今年去16年。中间你敢知？这是无简单，因为德兰教会我入去的是设教74年，牧师换要20个。我唔知讲我第23任啦。啊，但是伫遮有10年，我感谢主，若是无伫遮受训练，我无法度甲咱规套双年教会系统转达过，甲因讲明仔来一间教会明仔一年度计划明仔来走，拢是伊伫我这3年中讲学到的。哦啊！我真感谢上帝，我肯伫咱双年教会来学这，啊无我若去双年教会，可能我去德兰教会可能要3年就毕业啊咧。所以特别感谢恁吼啊！所以真的很有感啊，回家今仔感谢恁来啊！你哈侪人大家打招呼，还是老面孔不很多了哈，不少，真的很感动，而且热情的招待，谢谢你们哈啊！希望恁有时间啊，甲德兰教会来佚佗，德兰教会海产袂歹啦。到会边啊，海港啊，伊海产个好个食个好个俗个大马个满记，吼！感谢上帝啊！上帝祝福恁大家好不？以上简单。恁多谢朱牧师啦吼。啊，我因为带这个西罗亚吼，嘛有几届机会到德兰教会去做分享，拢受到因真好的招待吼，所以嘛愿上帝祝福朱牧师啊。退休了后的生活，上帝加倍稳定，甲恁三个伫地。好，咱即时到其他第一摆和咱做伙礼拜无介绍到的兄弟姊妹，哦，那无咱做伙来祈祷哈。亲爱的主，天父上帝，感谢你总是互阮教育用的稳定，阮伫每一日的生活内底，拢会当因为你的稳定来得到满足。主恳求你伫新的一档内面，继续来引带锻炼阮。特别帮助阮，会当更较侪来维新伫你的话，更较侪来认捌你的话，也将你的话伫阮的生命、伫阮的生活内底行出来。通过安尼，阮通成做一个好的见证，成做侪人的祝福甲帮助。主，阮也搁一届，将阮每一位兄弟姊妹拢交伫你的手，恳求你用你教育用的稳定来款待阮，伫阮逐款的欠缺、不足、困难内面。互阮经历着你甲阮同在迄款的平安喜乐，阮将阮拢搁交伫你的手，恳求你来引带锻炼束缚。阮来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大接上迎圣诗515首，至圣天父，阮感谢你。
做伙来领受上帝的祝福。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听痛、信心的相通、扶持帮赞，常常甲咱大家三个伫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谢谢彼得谢恩，恭受垂肯。